刚才我们用数学式推导了串联并联公式给你看，我们现在换一个方法。我们晓得串联的时候电阻会增加，那么就好像长度会增加的时候电阻会增加，意思是一样的。因为我们晓得我们的长度越长电阻就越大，所以电阻跟长度成正比，所以我可以用电阻来代表长度，用长度来代表电阻。那如果电阻来代表长度，那么当我串联的时候是全部接一起，总长度呢是各个的长度相加，所以我用电阻代表长度的话，那么就是总电阻就是什么意思？各个电阻把它加起来，所以我们在串联的时候，总电阻是分电阻相加，分电阻相加就是得到的公式，对不对？长度跟电阻成正比，电阻代表长度，长度代表电阻，所以把它加起来就可以了，串联是接起来的。那并联呢？并联就好像很多棍子绑成一捆一样，那就是面积的变化。那我们晓得并联的时候电阻会减少，对不对？并联电阻会减少，那么这是个重点。很多的考题你只要知道并联电阻会减少，你就有答案了，所以这是个重点。并联电阻会减少，那么并联电阻会减少就好像面积变大电阻会减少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晓得面积跟电阻成反比，就反比 R 分之一啊，对，所以我们的电阻的导数就会代表面积，面积可以代表电阻的导数。那你把东西捆一捆数成一数的时候，总面积是各分面积怎么样相加嘛，所以就是各个电阻的导数相加就等于所谓的那个面积那个的总电阻的导数嘛，所以呢就叫做导数相加的导数，导数相加的导数。因为呢面积就像是电阻的导数，电阻的导数就像是面积，因为电阻跟面积成反比，总面积是各分面积相加，所以总电阻分之一就是各电阻分之一相加，面积相加的意思，所以得到了我们那个并联的公式。所以不见得要从数学式推导，由观念去想，我们就知道这个结果。好，来做这个图，问我们说电阻有多少，总电阻有多少 ？OK， 第一个很简单，我们的 ACB 怎么连呢 ？ACB 怎么连？串联，有四欧姆跟八欧姆串联，那串联要怎么做？相加嘛，加起来，加起来就是四加八。就十二欧姆，所以第一件事解决。那第二件要说 A 跟 B 之间 ，A 跟 B 之间什么状况？就是四跟阿八串联之后，再去跟十二什么并联嘛？啊，四跟八串联之后再跟十二并联，那四八串联多少？十二你知道对不对？所以就等于是两个十二欧姆在并联嘛，对不对？就等于是两个十二欧姆并联。所以呢，那并联的时候，总电阻是分电阻，对不起，并联的时候是导数相加的导数嘛。所以呢，就要导数相加，十二分之一加上十二分之一，还要再导数 r 分之一，然后我们就数学，所以六欧姆。所以答案就六就算完了 ，OK 吗？可以吗？可以。那简单的算电阻的东西，这是为了未来要做准备。好，啊，请问你这样呢 ？A 跟 B 多少 ？A 跟 C 多少呢？啊，一样，只是画法稍有不同而已。A、B 多少呢 ？A、B 怎么连呢 ？A、B 之间什么用怎么连呢？两欧姆跟三欧姆并联嘛，那两欧姆跟三欧姆并联应该瓦锥嘞，帅哥三三。
三个三三，两欧姆跟三欧姆并联多少？多少？五分之一，五分之六，一点二，请坐。两欧姆跟三欧姆并联，并联怎么算？导数相加的导数，所以呢，二分之一加三分之一变成 r 分之一。然后数学说要通分，然后取最小公倍数六，然后呢就加起来，没有算完哦，六分之五没有算完哦，还要反过来哦，五分之六，一点二欧姆。然后最后呢再去 AC 就是什么意思？两欧姆跟三欧姆并联完之后，再去跟一欧姆串联，刚才已经有两欧姆跟三欧姆并联的结果了，就很容易做出来。再去跟一欧姆串联怎样了？来，停车站借问，下一个十二号，十二多少？一分之五，十一分之五，五分之十一，二点二。为什么会用五分之十一啊？没关系，你又通分啊，随便了。我这样讲的原因是，如果你前面那题写 1.2 的话，你就不需要变成五分之十一了。然后两欧姆三欧姆并联，再一个一欧姆串联，两欧姆三欧姆并联，我们已经知道多少？ 1.2 欧姆。然后串要怎么办？串联要相加嘛，串联总是分那种相加嘛，那就加起来啊，那就是一加 1.2 变成 2.2 欧姆。本来就这样，这就是让各位做最简单最基本的电阻的串联跟并联的运用，然后呢是为了以后一些题目做准备，你可能会需要用到串联并联公式去算电压、算电流、算电阻，希望你能够理解。OK。